苗栗头份金船路树倒塌，砸伤5个人，发生在头份市自强路和中华路口。公园里种植的榕树侧枝突然整根脱落，刚好就砸中路过的3台机车，导致骑士还有乘客总共5个人受伤。骑士好端端骑在路上，公园里头的路树竟瞬间倾倒，更1秒砸中3台路过机车，让后方驾驶看傻眼。救护车到场，只见机车倒一地，被路树砸中的骑士也摔倒在地上，场面一片凌乱。路树倒塌意外就发生在苗栗头份自强路与中华路口，倾倒的树枝茂密枝叶却直接挡住2线车道，造成交通阻塞。而这一掉被砸中的摩托车后照镜整个被撞歪，骑士加乘客共5位民众也因此受伤，紧急送医。树突然就倒下来，很快啊，自己吓到啊，这脚被压到，没有压到，没有压到。是摔倒。倒塌的路树是生长在地标公园里头的榕树，市长初步研判可能是风太强了，才把树干给吹落，意外砸伤人。那个是主干的侧枝，因为侧枝它在做维修的，在修剪的时候，可能也是日积月累，它在长得很大。那今天又风大，所以过重了，所以它就从皮那边脱掉了。现场疑似因为风势过大，瞬间造成路树倒塌。当场呢压倒了3辆机车，路树倒塌酿5伤，头份市长表示会负起责任，下礼拜也将对室内树木全面检查，避免同样意外又发生。记者彭光许苗栗报道。